是。胶就用手掰掉就可以了，平常就这个很好掰的。然后这里按住，这个这样顶住往下面一扯，直接这样按住，然后拔出来，然后这个电瓶新的放上去，新的换了放上去，然后再把那个端子插上，红对红的。黑色对黑色的线，然后红色对红色的线，不要插错了，不然车子没法用的。红色对红色，好，然后螺丝拧上就好了。